ぜ運在市は习惯华丽代词，我都怕受伤害的防卫姿势。你从不说爱这个字，都用泪水表示。桀骜狂想的王子，看尽冷眼排斥。你说凡人不懂得坚持，往往更有价值。有没有搞错啊？我明明是订两张单人床啊，怎么现在怎么办啊？今天房间都客满了耶。不然你睡床上，我打地铺。可是地板很硬哎。哎，我怎么可以让你睡地板？我是男生呢。嗯，那我去打地铺。早点睡了。哦，好。那我先睡了，晚安。Bye.
对不起，我骗了你。但如这个谎言可以让你幸福，我愿意永远，永远都只当你一个人的小鹿。